莲县政府为了让民众初步了解兽医师职场工作，十二号上午特别举办了小小兽医体验营的活动，邀请到40位国中生来热情参与，透过职场探索接触，可以初步了解兽医师职业工作内容。相信对于未来想要投入相关领域的同学，可以提早来规划他人生日后的方向。花莲县长徐正伟表示，为了毛小孩建制前往下一站幸福的据点，花莲县猫狗药动园区在110年底正式成立，而今天选定在园区内举办这个特别活动，不仅让孩子了解并探索兽医师的这个职业，更能够从中间了解每一个生命的珍贵，让孩子了解生命教育的重要体验，领养而不弃养，希望能够与花莲美好共同来努力。超音波这个东西，基本上你就把它当成一把刀子，把它当成一把刀子切下去，打开来的那个面就是我们现在在影像看到的样子。所以其实兽医师的工作非常非常的多元，那我们也希望第一个借由这个活动让孩子们能够了解其实生命是何等珍贵，那每一种动物其实它都有它的这个生命的价值和意义。那在猫狗院跃动园区里面，其实它的工作非常非常的繁琐，那大家其实有空也可以来看看。那另外对于生命的珍贵珍惜的部分，也请大家领养这个猫狗而不弃养，尤其是在猫狗跃动园区现在收容非常多的狗与猫的部分，那大家可以来学习也来看看，那更给我们花莲县政府农业处还有这个我们的动植物防疫所的同仁给他们鼓励，为他们加油。也有家长表示，能够带孩子来参加这一次的体验活动，除了了解兽医的专业项目之外，也能够了解生命的意义，及早让孩子了解职场内容，找到自己希望发展的未来方向，让孩子多接触不同的资源，然后或许对他们未来不管是有没有成为兽医或者是未来都可以对社会很有帮助，希望就是毛小孩子都能受到就是友善的照顾。因为在家里有养狗啊，平常都是兽医帮忙检查，比较没有机会给狗狗。所以这次来体验不一样。社会上各个职业都有独特性以及专业性，而兽医对民众而言可能是有点熟悉但又相对的陌生的职业，民众的印象还是停留在市面上的动物医院。其实兽医的工作与民生饮食有极大的关联性，举凡人畜共通的医病防疫、经济家禽动物的健康、肉类土检的把关、海洋及陆域动物的医疗照护等，透过职场的探索连接，可以初步了解兽医师的职业工作内容，相信在未来投入在相关领域的同学，也能够及早的规划人生日后的方向以及目标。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